叫罗海，我今年14岁，我在敖云平秀清小学读书，我是女子。我们这里没有大海。有一天我在电视上看到过大海，自从那一天以后，我就想亲自去看一下大海，所以就给我自己取了一个名字叫罗海。哎，你这没水啊？是，我帮你去打吧。发现的时候我经常到他这里来帮忙，在帮他的时候感到非常的开心快乐。他的脚经常疼，如果你在我们的身边，我愿意跟他洗一辈子的脚。Thank you.